你最喜欢那个人到底是谁？我喜欢你。大家不要忘记，今天早上9:30要开会。终于听到是个人在说话了。为什么那些大人喜欢说我们年轻人懒，不努力？有哪一个年轻人出生下来就喜欢上班的吗？你的脑子跟你的身体不成正比，你的胆子跟你的身体也不成正比。你去追琪琪，等你把他追上手以后，你再告诉他说，原来你心里爱的并不是他，你心里最爱的原来是你。又迟到了。